大家楼顶上的鸡都怎么样了？最近也不是很热，因为老是下雨。今天有时间用碎菜机打点剩菜给鸡吃，先给倒下麦麸，打什么都不会粘起来，再加点花生麸，稻谷也加上，还有家里吃剩的河粉、猪肉、黄瓜。 一大盆的剩菜剩饭，碎菜机几下就给打好，也不用自己拌料，吃的也较干净。现在只剩下5只鸡了，吃不了太多，哐哐打一盆出来，吃一半留一半放冰箱里，第2天还可以吃。现在鸡比较少，所以吃的也比较少了。还有鸡这段时间都没有生蛋了，只有1个鸡在生，其他的都休蛋了。你们的鸡会不会这样？